把大米倒入滚烫的热水中，煮至半生不熟捞出。很多人都没这样吃过。另起锅下入五花肉，煸炒出猪的油脂，这样吃起来更香。再下切好的土豆和四季豆，再淋入提前调好的料汁，给大家放在屏幕上了。我每天都在用心分享简单家常菜，你就给个关注吧，以免以后想吃找不到我。再倒入米饭，用勺子给它摊平，再用筷子扎上88个小孔，方便排气。沿着锅边淋入半碗清水，扣盖小火焖15分钟。这样做的铁锅焖饭，饭菜一锅出，又香又好吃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